有时睇到呢啲街头装饰品，真系会令人审美疲劳。而且大众好似对攻击性武器有一定误解。好，第二集武器探究室，我哋睇下暴乱者有咩康家嘅装备。这次分为四个等级同埋一个例外。第一个完全垃圾防暴镜睇到想笑啊！第二个增援已经到达。第三级同人飞来横祸，防暴镜照样硬食。第四级我哋需要驻军支援。好，第一级包括七色弹，除咗将防暴警察嘅制服整污糟之外，冇乜用处。氢氧化铝呢个据称系用嚟挡催泪弹嘅，但好似冇咩用，而且化工材料你喺边度买到啊？道路照明弹，防暴警察睇到喺地面上嘅亮光一面懵逼。第二级包括社交网络，呢个简直系步兵神器，照相机拍低警方镇压嘅相，舆论就会偏向你嗰边。扩音机，任何进攻都需要指挥，否则就系乌合之众，可轻易击溃。第三级开始夺人性命，包括纸炸弹，有防嘅防暴警察唔怕，但市民就唔可以咁讲啦。石头，统一防暴警装备会将呢啲令路人投胎嘅杂物挡喺距离大路好远嘅地方。弹弓同石头同类，自制烟雾弹，防暴警察有防毒面具唔使怕，但有哮喘嘅人真系多谢晒你啊！第四级，无论你有冇防暴装备，你一样都会死。包括燃烧弹三件套，可以将人烧到痛苦地倒在地上。有人知道咧，仲快可以判囚终身噶。鞭炮炮仗炸起嚟好过瘾，产生嘅冲击波都有可能贯穿防暴警嘅盔甲。火箭 RPG 手榴弹唔使多做解释啊！呢种人连坐监嘅资格都冇，通常会防暴队追击手当场击毙。例外嗰个咧个名叫做神圣炸弹，至于原因你自己睇啦。咁我哋下集再见。拜拜。